好的，下半场比赛已经打响，由利物浦队来开球。基里安·姆巴佩，这球该有了吧？姆巴佩这个球啊，没能成功打破对方大门，错失了一次绝佳的机会。嗯，比分还是没有被改写，今天这场比赛就看谁能够率先进球了。嗯，贝利什拿球的是贝克汉姆，萨拉赫，姆巴佩传进来，可以打门了，依然还有机会，席尔瓦球进了。进球的回放来了，如果你不懂什么叫做跑位包抄抢点，看看这个球就知道了。僵局被打破，目前比分1-0。吉里安·姆巴佩拿球的是贝克汉姆，姆巴佩这球有了，漂亮的扑救，不过球还在场上。这次进攻还没有结束，球进了，双方的差距现在是2个球了。如此近距离的得分机会，他肯定不会浪费掉，防守队员只能目送他进球了。比分已经被改写成了2-0。贝克汉姆这球断得漂亮。姆巴佩一次绝佳机会，萨拉赫没注意自己的位置越位了。身边有队友在要球啊，看看怎么处理。他可能有点紧张啊，脚下这个盘带动作都变形了。萨拉赫，姆巴佩，对手成功拿到球权。萨拉赫，这球必须有了。萨拉赫看起来是一个很有机会的球啊，但只是送给对手一个球门球。可可，双方交换了球权，对手现在拿球，裁判哨响了，马竞的任意球。球出了底线，球门球。贝克汉姆，鲁本迪亚斯，席尔瓦，队友正在禁区附近接应。姆巴佩打门的机会，精彩的进球，比赛尾声3球领先，可以说他们已经稳了。打门位置实在是太近了，门将也确实没有办法。全场比赛马上结束，完全是一边倒的局面。博纳多·席尔瓦，对方把球拦截，打断了利物浦的进攻节奏。啊，传偏了一点，出界了，界外球。中场哨声没有响起，补时4分钟啊。吉里安·姆巴佩，席尔瓦，
萨拉赫打门的机会，漂亮，头脑非常清醒，近距离的轻巧一挑，球就进了。一脚完美的吊射，教科书式的吊射，世界一流的吊射啊！这样说一点都不为过。哎，比赛结束了，在球迷们的注视下，他们捍卫了自己的主场，获得了胜利。如果他们每场比赛都是这个状态的话，那他们将会是一支无敌之师。